下雪天该怎么骑车？嘿，好吗？紧急更新一期《柳枝胡扯》系列啊，因为今天北京下雪了，下的还不小呢。这一大早打开某手群啊，全是车天骑雪的画面。那怎么才能在雪天骑车安全呢？首先，摩托车都有吧，地库都有吧。咱们呢，先把摩托车，哎，移步到地库，找到一个不碍事儿的地方，把摩托车停下，然后把钥匙拔出来，哎，这样的话最安全啊，因为雪天骑车，说句实话啊，就根本不可能有安全的可能性，因为很多人冬天不封车啊，这个其实是正常的，但是冬天不封车，咱们也要挑天来骑，像什么大风天啊、大雪天啊，就不要动车了。咱也不是说雪天骑车是必然摔车的啊，只不过说摔车的几率是成倍增长的。哎，其实说到这儿，我就有一个困扰啊，就是你说外卖这个行业。这个天如果咱们点来的话，对于大家的这个安全性影响很高，但你说人家又上班了，如果你不点的话，人家可能就在那儿待一天，所以就这个东西弄得就很复杂，因为于情于理来说，我们不该在雪天来点外卖，减少一些可能的危险性，让外卖小哥们都能够安全一些。哎，你说到底该怎么整呢？兄弟们，评论区跟我聊聊吧。